你说姐姐你也要煮，来过来过来过来，好，你过来，姐姐，好，姐姐要煮东西给你吃嘛。小陈，你太可笑了。鹏鹏，请你不要东西放上面，或者是拿上面的。它是鹏鹏爸爸。因为上面东西掉下来会打到你哦，你就受伤了呢。今天煮很多菜。真的、啊，你今天要请客吗？你今天要办 party 是不是？你今天要办 party 吗？嗯。要不然煮那么多菜，有谁要来？那个平安阿姨。平安阿姨，还有谁？还有那个很多啊。很多啊。我的朋友还有他的朋友。你的朋友和他的朋友，你的朋友是谁？汪金秀。汪金秀，哎，我有一个叫叶金秀的呢，怎么这么刚巧？啊，鹏鹏，你的朋友是谁？啊？他只要吃这种菜哦。鹏、哦，你的朋友是谁？小牛姐姐吗？凭什么？凭什么？凭金富没有啊，凭金富是那个。小陈，你真的要完蛋了！要开始，不要玩菜，不要玩菜，不要玩。我旁边玩的。小陈，你等一下要被修理。哎，小陈，过来哦。小贝比调皮捣蛋，看。小心，小心。我煮菜很慢。好了吗？煮菜很忙，你煮好了没？没。哦，等你吃这一餐也等很久哎。